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丽丽。特朗普最近突然在社交媒体上甩出一句话，说伊朗已经完蛋了。他列了一堆理由，什么没有空军，没有海军，士兵拿不到钱，革命卫队被打残，通胀高的离谱，国库见底，领导层前途未卜。我当时看到这条消息，第一反应是，这话听着更像是说给美国国内听的，不是真说给德黑兰听的。我们把这件事掰开看，伊朗经济确实烂到了一定程度，但烂的是经济，不等于军事上就彻底趴下了。特朗普这嗓子完蛋论，更像是一场舆论战、施压战，还有谈判前造牌的动作。可问题是，他越这么喊，越暴露美国自己进退两难。中东战略松动的基线已经压不住了。先看伊朗的经济数据到底有多难看。里亚尔汇率已经跌到132万到190万兑1美元。这个数字是什么概念？你拿100美元去换，能换1亿多里亚尔，听着像富豪，实质上买不了几斤肉。通胀率 84%， 食品通胀超过 100%， 部分肉类价格涨了将近 180%。 伊朗 85% 的外汇靠卖石油，结果6月份石油出口还能卖45亿美元，7月份直接接近零。一个家庭 85% 的收入来自一份工作，这份工作突然没了，日子还能过下去吗？这些数据我核对过，确实不是特朗普编的。伊朗普通老百姓现在承受的压力非常大，这是事实。但问题出在下一步，特朗普和他的支持者们直接把经济崩溃等同于军事完蛋。这个跳跃太大，伊朗革命卫队不是一个普通军队，他自己就是个庞大的经济、军事实体。它有独特的港口、边境贸易、灰色金融网络，还有大量非石油收入。革命卫队的钱袋子跟着伊朗中央财政不是一回事，中央财政快空了，国民卫队的资本未必见底。武器方面，伊朗被制裁几十年，早就形成了一套自给自足的军工体系，导弹产业没有枯竭，常规武器虽然落后，但封锁霍尔木兹海峡、打不对称战争的能力还在。所以你说伊朗经济完蛋，我信；你说伊朗军事完蛋，那是两码事。那特朗普为什么现在跳出来喊伊朗已经完蛋？我分析至少有3个目的。第一个是国内造势，美国老百姓对中东战争本来就烦，油价一涨，伤亡一多，反战声音马上起来。特朗普需要塑造一个已经赢了、已经打完了的胜利形象，把战争成本的问题糊弄过去，稳住支持者的信心。第二个是对伊朗持续施压，制造心理压力，让德黑兰觉得自己扛不住，主动让步。第三个是谈判造牌，他用你已经完蛋了这个话术，想把伊朗的要价压到最低，这是典型的胡萝卜加大棒。听起来好像很精明，但你仔细一想，这套打法本身就说明他手里没有更好的牌。因为美国现在真实的处境是，打代价太大，谈又谈不拢。伊朗为重新开放霍尔木兹海峡提了5个条件：永久停止对伊朗及其盟友的军事行动，停止威胁和侮辱，解除封锁和全部制裁，归还冻结资产，赔偿战争损失。这5个条件，特朗普一个都不敢接。他要是接了，国内前印派会把他生吞活剥，政治代价太大了。可不接，伊朗凭什么让步？伊朗手里捏着霍尔木兹海峡，这是他的王牌，你要他白交出来？不可能。美国自身的问题也不小，福特号航母已经退出战场，林肯号又出事了，人员心理问题，跳海事件，刀械混战至少7死。这些新闻传出来，说明美军一线官兵的精神状态已经接近极限，航母长期部署，弹药短缺，士兵疲惫，
这不是一场局部冲突能消耗得起的。说白了，美国同时在欧洲、中东、印太三线威慑、军事资源和全球承诺之间早就失衡了。这次伊朗冲突只是把这个问题提前引爆了。还有那个霍尔木茨海峡宣布为美国领土的说法，特朗普可能是随口一说，但伊朗副外长逐字反驳。网友也调侃说，伊朗可以宣布佛罗里达为伊朗领土。这种话听着荒唐，背后其实很危险。霍尔木茨海峡的通行链从战前每天130到140艘，剧迁到8月11日只有8艘。8艘是什么概念？基本等于停摆。全球1/5的石油要从这条水道过，一旦长期瘫痪，油价、天然气价格会直接传导到每个国家的加油站和电费单上。再看中东格局，8月7日，沙特、土耳其、巴基斯坦在麦加签了共同防务协议，规定对一国攻击视为对3国全体攻击。这被很多人视为伊斯兰版北约。虽然短期内它不会完全取代美国在中东的军事存在，但信号很明确，这些国家开始给自己找后路，不再把所有安全筹码都压在华盛顿身上。如果埃及等国再加入，美国在中东的主导权会进一步松动。更关键的是，美元体系跟中东石油是绑在一起的。沙特这些国家如果越来越不依赖美国的安全保护，那石油美元循环就会出问题。往深了看，制裁伊朗的边界效力其实一直在递减。伊朗这么多年被封锁，早就长出一套抵抗经济。革命卫队掌控灰色金融、走私、非石油贸易，普通老百姓的确在受苦，但经济指标恶化未必能转化为政治崩溃。制裁可以制造痛苦，却很难直接换来头衔。历史上很多案例都证明了这一点。越是长期被围堵的政权，越容易形成内部自循环，外部压力反而被用来凝聚国内团结。美国霸权的透支也不是这次伊朗冲突才暴露的，航母轮换崩坏，弹药储备不足，士兵心理崩溃，这些是长期帝国过度扩张的结果。一个国家再强，也不可能同时在全球每个角落保持高强度的军事存在。特朗普想用已经赢的话术掩盖这个问题，但话说得越满，现实打脸就越坏。霍尔木茨海峡之争表面上是军事问题，本质上是一场能源、美元循环保卫战。美国没有地面控制力，只能靠领土宣示这种话语替代，这恰恰说明他的确实力在下降。军事控制力不足的时候，言辞越夸张，战略虚弱越明显。这个道理跟做生意一样，真正有底牌的人不会天天喊自己赢了。中东安全架构现在正在多元化，逊尼派国家自己抱团。中国如果以调解者身份介入，既可能提升话语权，也容易被拖进中东安全泥潭。特朗普的交易型外交有一个致命缺陷，他必须不断兑现胜利承诺，一旦兑现不了，反噬会比沉默更严重。他可能9月24日见中国领导人时私下求调解，因为按现在的坚持局面，他拖不起。对普通人来说，这件事没那么远，油价、廉价、供应链、美元购买力都会受到影响。伊朗经济崩溃如果引发更大规模冲突，全球能源市场会继续紧绷。我们在加油站、菜市场、电费单上都能感受到，这不是遥远的国际新闻，是实实在在的生活成本。未来一段时间，坚持和反复还是主调，战争可能乌克兰化，打打停停，消耗战。如果拖到明年，美国对付伊朗都要1年以上，那盟友和对手都会重新评估美国控制世界的能力。特朗普的完蛋论喊得越响，留给他的时间窗口就越短。最后说一句，伊朗经济确实接近崩溃，但经济崩溃不等于政权崩溃，更不等于军事完蛋。
特朗普想用一句话把伊朗从谈判桌上踢下去，可现实是伊朗还在牌桌上坐着，而手里还有霍尔木兹海峡这张牌。美国的真正困境不是伊朗会不会完蛋，而是他自己能不能从这条过度扩张的路上刹住车。对我们这些看客来说，最需要盯住的不是谁的推特说了什么，而是霍尔木兹海峡的权多不多，油价涨不涨，美元还稳不稳，这些才是真正会传导到我们生活里的东西。